10级狂风撕裂着漆黑的深海。砍烂绳，林朝生，你个疯子！你要拉着全船人陪你这艘破船一起死吗？10米高的巨浪疯狂拍打着我这艘破旧渔船，他站在抢来的豪华主船上，指挥船工切断安全绳。就在刚刚，我在死亡冷水袋里探到了一网极品红针轩，他们眼红抢夺不成，想将我和这艘破船永远葬送海底。我没有恐惧，只有被激怒的狂笑。老郑，挂满档，迎着浪墙，给我把这网百万海神的馈赠硬生生从地狱里拖出来！凌晨3点，青湾港100公里外，深海死亡冷水带。超生，风向彻底变了，这他妈是10级劲风啊！起网，马上起网切断绞盘，再拖下去，这艘旧船的龙骨就要断了，不能切！老郑叔，你听听这绞盘的声音，沉得很，按照我爸笔记里标的洋流节点，这下面绝对压着一群受煎必流的极品深海龙斑，这是价值100万的底货。是我翻身的唯一机会。林朝生，你他妈是不是想钱想疯了？这种浪你也敢下敌网？昨天在码头让我抢了你的订单，你咽不下这口气是吧？赶紧把网给我切了，这片海域的货全是我的，你休想抢走一条鱼。林海亮，你放屁！客户要的是规矩和品质，连遇冷的设备都换成了大网包，你那舱里装的全是死鱼烂虾，你拿什么交差？他看了一眼绷得笔直的烂绳，眼里闪过贪婪的凶光。死鱼也比你连人带船喂鲨鱼强。大伯发话了，这小子要是找死，别连累我们主船，拿斧头把连在他们船头防止侧翻的副保险烂绳给老子砍了！海亮，你疯了！砍了烂绳朝生的破船会被浪直接掀翻的，那是你亲堂弟呀！他自己找死，关我屁事儿！砍！完了，全完了！在这生死存亡的绝境中，我没有哭喊，没有咒骂，我的胸腔里只剩下要与这片大海死磕到底的狂暴战意。你们想让我死，想看我一败涂地，老子偏不！老郑，睁开眼，把稳舵！我爸的笔记里写过，风起敌勇，向死而生。现在把所有的柴油全部切到主发动机，挂满档。老子今天就要迎着这10米高的浪墙，把这网100万海神的馈赠硬生生的从地狱里给拖出来。这艘服役了20年，被所有人嘲笑为破铜烂铁的旧渔船，在这一刻爆发出悲壮嘶吼。给老子起！海面上原本漆黑的波涛突然剧烈翻滚起来，下一秒，一个犹如小山般庞大的暗红色球体，极其震撼地冲破了沸腾的海面。成千上万条极品深海红针鲷在网兜里疯狂地跳跃挣扎，那种专属于深海底层冷水鱼的极致生命力，犹如一堆璀璨的红宝石。老天爷啊！冷水袋底层的纯种红针鲷，这一网活体质量全是100万啊！我靠在发烫的绞图上，嘴角终于咧出了一个狂野的笑容，但我没有时间去庆祝这劫后余生。把鱼捞上来，仅仅只是完成了一半，接下来的几分钟才是决定这100万渔获生死存亡的绝对关键。老郑，别他妈愣着了，干活！我拔出腰间专业的放血端刀，风暴还没停，启动备用制冰机，必须严格执行活体隔塞放血，立刻放入0.5度冰水池进行休眠预冷。熟练精准的处理第一条刚出水的针鲷，我靠在已经封好的冰舱门上，疲惫的神经才稍微放松，看着眼前这艘满目疮痍却满载而归的旧船。12个小时前青湾港码头那屈辱一幕，犹如电影画面般在我脑海中重演。你爸那艘破船早该出远海，你别把老船工一起拖下水。当时我手里拿着熬夜排好的出海表，上面写着温控线和预冷分工。大伯毫不留情的一把抢过我的排船表，刺啦一声撕成了2半。还排什么排？从今天开始，酒店订单归海量，主船归海量，冰仓钥匙也归海量。超生，别怪大伙现实，客户认的是货，不是你那本破流程。你要真有本事，就开着你爸艘旧船出去试试啊！不过那破船出远海，也就是去喂王八的命。那些平时被我严格又温控流程的年轻船工们也纷纷倒戈。我没有像泼妇一样跟他们争吵，因为我知道跟一群被贪婪蒙蔽了双眼的人讲规矩是讲不通。我平静地捡起被撕碎的单子，回到仓库，拿出了父亲留下的航海笔记。我带着唯一愿意相信我的老郑叔，启动了这艘被全港抛弃的老旧渔船。超生，想什么呢？没什么，想起了昨天码头上的事儿，我接过水，灌了一大口。超生，你爸当年就抓着海的王，比你爸还要绝。谁能想到这种10级军的冷水袋里，竟然真的藏着这么大一红板？这不是运气，是规矩。海量他们的洋流回归出战了航道就能赢，他们根本不懂风暴水温，不看海图，捞上来的只会是一网死鱼。就在这时，驾驶室里的甚高冰海事对讲机突然响了起来。广才叔，我是海亮，哈哈哈哈！主船爆网了，我们在旧坐标这儿捞了整整3万斤，虽然鱼死了不少，但量绝对够了。君悦酒店那100万的单子，咱们拿下了。林海亮显然是在公共频道里大肆炫耀。好小子，我就说不用管林朝晨那套什么活体遇冷的破规矩，直接大网包一锅端，赶紧回港，客户的验收车已经在码头等着了。对了，看到林朝晨那艘破船没有？昨晚那么大的风，估计早沉了吧？哼，他自己非要去怨谁，我可没看见他。不回来最好，省得回港后跟咱们争客户。这帮畜生！昨晚明明是他们恶意逼咱们进涌浪区，还违规切了我们的副保险烂绳，现在居然还敢在这说风凉话！老郑叔别气，我走到驾驶室，拿起挂在对讲机旁边的微型录音设器，他们以为自己赢定了。
却不知道海上的路从来不是靠抢和害人就能走通的。把船头的探照灯全部打开，咱们全速回港。我倒要看看，等他们那一舱没有控温、没有放血的死鱼烂虾烂在马台上的时候，面对君悦酒店100万的违约金，他们还能不能笑得这么大声？阳光彻底刺破了厚重的海云层，潮字号满载着100万极品海鲜的破船，犹如一柄出鞘的利剑，一场属于手艺人的合法反击，即将在这个清晨的码头迎来清算。又来了。分级、遇冷、控温，天天就你那一套。我们是打鱼的，不是开实验室的。潮生就是太死板，人家林海亮敢接单，敢压时间，客户要的就是快。规矩多有什么用？鱼打不上来，冷链车也拉空气啊！回来认个错，大伯还能让你跟船打杂？我不跟你的船。我从最里面的柜子里拿出一本被油布包着的旧笔记，封皮发黄，边角磨得发白，那是我父亲留下的航海笔记。老船工老郑正蹲在角落补网，听见动静抬起头，他50多岁，手背上全是旧伤疤。潮生，你真要开那艘旧船？主船没了，冰舱没了，订单也被他们抢了，可海还在。这2天风向不稳，早潮往外顶，晚潮又压回来。你爸那艘发动机也老了，远海不是闹着玩的。我打开柜子，把一张海图铺在木桌上，最父亲当年写下的小字：冷水袋，潮稳后可视。老郑盯着那行字，半天没说话。门外，林海亮带着人过来催冰舱钥匙，还真把你爸那本老黄历翻出来了。酒店那边我已经打过电话了，今天主供是我，你要是硬插一脚，到时候交不上货，可别说我没提醒你。客户要的是规格稳定的新鲜货，不是混装一舱拉过去。少拿这套压我，鱼上岸就是钱，分那么细，耽误的是大家发财。潮生，海亮说的对，你太较真儿。以前看在你爸的面子上，船队让你管流程，现在客户要快，大家要钱，你别挡路。这句话比刚才撕表更重。总裁，潮生这几年没少给船队兜底，客户那边能信咱们，也不是一天来的。老郑，你愿意跟他冒险，那是你的事儿，但船队的人、船队的兵、船队的主船，他一个都别想带走。船队的东西我不拿，我开我爸留下的那艘船。真开啊！破船出远海，回头别空网回来。空网还算好的，就怕半路抛锚。我没有回头，只把航海笔记放进帆布包。老郑说：“愿意跟我走吗？”你爸当年救过我一回，今天我跟你走一趟。旧船停在码头最偏的泊位，船身原本的蓝漆掉了一大片，船尾挂着一块木牌，字迹被海风磨得发浅，只能看清一个潮字。这是我父亲留下的船。我跳上甲板，先检查缆绳，再看油量。温控还能用，但撑不了太久。你要是真打到货，必须尽快分出来，不能一股脑堆进去。所以我带分级框。打不打得到还不知道，框子倒准备的挺齐。鱼进仓不就完了？还贴标签，真把小破船当冷链仓了。潮生，你现在回头还来得及，等我这趟把货交了，客户以后就认我的船，你那套标准留着交书去吧。我把温度记录标、称重单和客户验收标准夹在防水板里，手机就在这时响了，是酒店采购负责人打来的。林潮生，明早6点前鲜货必须到，规格要稳，温度要稳，不能再像上次那样混着送。我明白。现在主供不是换成你堂哥了吗？他们供他们的，我这边只争取一次试送。你的小船能撑住？船小不代表货乱，只要我出得去，就按你们验收标准交。那我给你留一个补充窗口，明早6点前过时不要。电话挂断，码头上短暂安静。补充窗口。说白了就是捡漏，你拿什么跟我的主船比？我不跟你比船，我只交我的货。天边慢慢泛白，主船那边已经开始起锚。潮生，别说哥没给你机会，等你那破船开不动了，记得无线电里喊一声，我们回来拉你。旧船出港图个热闹，要我说，他就是咽不下这口气，咽不下也没用，海上不认脾气。潮生，嘴上别跟他们争，海上得稳。我把父亲的航海笔记放进驾驶台旁边的防水盒，纸上有几行旧字。你爸当年标这个点，我跟过一趟，那片海不好走，暗流多，潮一乱，网容易偏，所以不能硬冲，先到外缘看水温和鸟线，再决定下不下网。我走到船尾，亲手解开缆绳，码头上的冷链车从远处缓开过，车身停在主船那边。看见没有？车、兵、客户都在我这边，你那船就算打到几条鱼，拿什么保鲜？保鲜不是靠喊。行了，别耽误出海。旧船的发动机第一次启动，声音比主船低沉许多，像老人在给胸腔里咳了一声，声音有点虚。先慢速出港，不想潮头，稳一点。旧船缓缓离开泊位，码头上的笑声还在，海风却把那些声音一点点吹散。我站在驾驶舱里，眼前是渐亮的海面，手边是父亲留下的航海笔记，身后是分级框、碎冰和老旧冰枪。我没有回头。这趟船不是求谁给机会，是我自己把机会从海上开回来。旧船出了防路道，港口的灯慢慢被甩在身后，海面比港里冷，风从东南侧贴着船舷刮过来，带着一股湿沉的咸味。潮生，风向不对，天边云层压得很低，浪正在斜着往外推。我翻开航海笔记，找到父亲标着红圈的那一页。我刚要合上本子，脚下的船身忽然轻轻一震，听见没？我握住驾驶杆，眼神沉了沉。还没等我回答，海面上一阵横风扫过，船头轻轻偏了半寸。远处，林海亮的主船已经压着方向开去，速度很快。这片海不像早上预报那么稳，那就更不能急。
旧船在风里往前走，海面风向彻底变了。旧船发动机那一下短响，像石子刻在我心口。不是熄火，油路没断，声音发虚，可能是老机子吃力，别猛加速。我握着驾驶杆，眼睛没离开海面。船头刚过防波大没多久，已经能感觉到底下水流在拧。先不追主船，旧船速度慢下来，船身晃得更稳了一点。甲板上2个临时跟船的小伙子脸色发白。主船都走远了，咱们暂不就点位，渔夫都让他们下完网了。酒店那边不是明早6点前要货吗？咱们这趟要是空了，连补充窗口都没了。我没有骂人，也没有解释太多，我用铅笔在海图上轻轻点了一下。海上不是谁跑得快谁就先赢。超生，你看浪口。我已经看见了，那不是普通风浪，是潮水和横流撞在一起形成的小浪涌口。林海亮的主船正压着那道浪往旧点位冲。超生，怎么慢下来了？破船就是破船，刚出港就船。别占频道，注意浪口。哈哈哈，少装老把式，我们主船稳得很。海会让他信。旧船沿着外沿慢慢往前切，我没有直接往父亲笔记里的红圈冲，我先绕开浪涌口，贴着相对平缓的水路往东南侧压。你现在这个正前线约那个点是往外绕了。旧点不对，我拉上来看了一眼海水温度，比昨晚船队记录低了将近1度，这个变化可对应来说足够让他们挪位置。我翻开父亲的航海笔记，那一页纸边缘有盐字，字迹已经带外压，鸟线低，鱼不在旧窝。超生哥，前头有鸟。几只海鸟没有往主船方向追，而是在更偏东南的位置低低盘旋。鸟线偏了。鸟飞偏了能说明啥？水下有小鱼翻，鸟才压得低。他们不去旧点，说明下面不热闹。那主船那边准备下网，按老点位走，网口放，冰舱开。今天第一网，给他们看看什么叫主船效率。旧船上没人笑。哥，咱们真不下。现在下网容易空，再等潮位稳半刻。听你的。手机信号已经时断时续，明早6点前规格稳定，鲜度优先。这要是打不到货，回去码头那些人还不得笑死？他们船大，冰舱也大，哪怕旧点鱼少，多少也能拉一点吧。老郑没有说话，他知道年轻慌，海上最怕的不是风浪，是看见别人下网，自己还在等。我却稳得出奇。我离开驾驶台，走到甲板中间，亲手检查分级框。阿全，把碎冰铺一层，不要堆死。现在就铺。海货上来再铺就晚了。我把空白批标签压到防水盒里，又把死伤鱼单独框的位置指给小五。优质鱼先入碎冰，破损的分开放，别混。别人一上船就想着多拖几网，他先看冰舱、看框、看潮。他说海上的东西打上来只是第一步，能不能好好送到岸上才算本事。冰舱温控老，乱堆会闷坏。超生哥，你真觉得能有货？不确定，但准备不能等确定了再做。这句话落下，甲板上安静了。像你爸。你爸当年也这样。几只海鸟还在低飞，忽聚忽散，像在给船指路。我把旧船慢慢压过去，这位置比旧点是被冷水带了不少。鱼群不是没了，听不懂那么多，可他们看得出我不是乱开。我每次转向都先看浪线，再看鸟，再低头对海图。旧船虽然慢，却没有乱。朝生，你跑那么偏干什么？那边不是老点位。水温变了，鸟线也变了，旧点空的几率大。你说空就空。别以为绕远了就能装神秘，等会儿我满仓回去，看你怎么跟客户交代。他第一网应该快起了。你不等看看？不等。我们下我们的。准备落网。阿全和小五立刻动起来，网扣检查，碎冰铺底，分级框靠舱。我没有急着下令，而是等船身过了一个浪头，等水流从船尾斜切过去的那一瞬间，落渔网顺着船尾滑入海中，1节、2节、3节，灰蓝色的网身被海水吞下，浮标在浪里晃了2下。阿全刚松一口气，下一秒船尾绳线猛地一斜，不对，水流拖网，网往外偏了。远处海面，横流像一只看不见的手，正把第一网往暗色水带外侧拖去。旧船跟着轻轻一顿，超生，硬拖可能挂底。我盯着海图上父亲当年留下的那个红圈，第一网刚沉下去就偏了，船尾绳线斜得厉害，浮标在浪里一沉一浮，像被一只看不见的手往外拽。超生哥，网是不是挂住了？要不要收？再拖下去网会不会断？不能硬拉，这下面可能有暗礁，网一旦挂死，船也会被拖偏。我没立刻回话，眼睛盯着海面，我的左手压着驾驶杆，右手迅速翻开海图。父亲留下的那本航海笔记被海风吹开一角，我一把按住那页，正好是东南冷水带附近的旧记录。潮尾横流往硬带界水一偏，我的视线落在界水泄力4个字上。超生，给个话。不收，不收，再拖下去真挂底怎么办？也不硬拖。老郑叔，看右后方浮标是不是被横流往外甩？浮标虽然斜，但还有弹跳，网还没死，底下有空。阿全、小五别碰脚机。老郑叔，半尺绳别多，松半尺，让网口顺水转一下。
听他的。绳子松出去半尺，旧船船尾猛地一倾，又很快被水流重新拽住。我抓住这一瞬间，轻轻打舵，往身回了一点。再等一个浪头，浪头从船底过去，船身抬起，又落下。现在慢收，脚击滴滴响起来，渔网一点点往回收。稳住，别快！我没快，我一点都没快。小五蹲在旁边，手里抓着备用绳，指尖都发白。船尾绳线终于从斜拉变成了半斜，出来了。还没，前面还有一段暗坎，网口不能抬太高，鱼会散。第一网起，海亮哥，货不多，废话什么？倒出来！龟壳也散，银场小得多，马鲛没几条。第一网探路而已，继续下。右点位不可能没鱼。超生哥真猜对了，就点没货。海面下的网身像被什么轻轻拖了一下，脚击声音快到变沉。有重量，是挂住了还是？不是死沉，是活重量，是鱼。甲板上的气氛一下变了。慢收，别把网口拉破，船头再压一点。旧船在浪里轻轻转向，发动机声音依旧发虚，却撑住了。超生哥，机子会不会吃不住？不会，只要不跟横流硬顶，它吃得住。这船老归老，底子还在。第一段网被拉上来时，有鱼！银光先是一点，接着一片。真有真有！超生哥，真让你找到了！别喊了，先接筐。我已经从驾驶舱出来，亲手把第一只分级筐拖到船尾。银边一筐，马吊一筐，破皮的单独放，别摔别压。这条算破皮吗？规格够，鱼身完整，优质筐先铺碎冰。老郑看着我一条条分，眼神越来越复杂。这一网不是满到夸张，可货好。超生哥，要是刚才硬拖，是不是这一网就没了？不只是没鱼，网可能也没了。你不是靠运气，是把海看明白了。这句话一落，甲板上忽然安静下来。还没到岸，现在夸太早。第一网起完，甲板上喷过一片湿亮的荧光。阿全和小五累得手臂发酸，不够主供量，但够补充窗口。那咱们是不是能回去了？回是要回，但不能急。鱼刚上来，温度压不住，路上就掉品相。先出分级，再补冰。我把称重单加到防水板上，银长按大小单不分筐，马伤的死伤的另放一边。以前在主船上，都是一网起来就往舱里倒，分出来难。客户退货的时候更难。阿全不吭声了。远处主船那边，第二网已经下了。再往外拖，别管规格，先把舱装起来。今天不能让林超生的破船抢了风头。海上他们这样装，货能好吗？我们把自己的货看住。这句话不响，却压住了船上的浮躁。旧船冰舱小，每放一筐都要算位置。原来冰舱小也不是不能用，小舱更不能乱，乱了半路就坏。时间一点点过去，天色已经完全亮了。从这里返港，再到码头转冷链车，时间卡得很紧。补充货，你那点鱼也好意思叫标准货？下一秒，我的眉头皱了起来。温度表上的数字比刚才高了，温控不稳。什么意思？鱼会坏吗？现在不会。小五松了口气，但如果压不回去，刚刚第一网起跃返港路上还没过去，新的压力就压了下来。可能是刚才船机吃力，供电不稳，冰舱压缩机跟着跳了一下。我迅速打开工部箱，老郑叔，你压缩机我重新排冰，把优质筐往下层挪。好。阿全和小五也不敢再说笑，跟着我搬筐。马街单独邀一筐，我都看一于一标签和称重外侧，确保冰重新不混。超生哥，这么紧还管标欢？越紧越不能乱。明白。压缩机能转，但老花厉害。回港路上别再猛加速，不然温度还会飘。快，那就走稳线。可酒店那边6点前要货啊！我重新标注返港路线，避开浪涌口，走顺潮线，速度不拉满，但保持稳定。身后东南冷水带还在翻着银灰色的浪，前方青湾港的方向被薄雾罩住。我一手握住驾驶杆，一手压着父亲的航海笔。第一网货够了，可真正的考验才刚开始。冰舱温度还在慢慢往上跳，冰舱温度还在往上跳。数字不快，却像一根针。再这么跳下去就白打了。我把优质银舱往下层挪，快给小五一层碎冰。老化的厉害，速度不能猛提，走顺潮线，避开浪涌口。可酒店那边是明早6点前，他都那样抢单了，咱们不回一句，货会回。这3个字落下，船上没人再说话。返港的路不长，却不好走。我没有拉满速度，而是压着卷船顺着潮线往回切。每过一段浪，叫阿全一次冰舱温度，让小五检查一次筐里的碎冰，温度终于不再往上跳，稳住了。还没到码头，旧船继续往青湾港靠近。旧船回来了，这么快？不会空网回来的吧？岸上的声音被风吹散，却还是传进了船上。阿全靠钻了钻头时，天已经亮透，船身刚稳住，一群看热闹的人就围了过来。哟，还真有货，就这一船，够谁吃啊？旧船能打回来就不错了，别挑了。有几筐鱼算吗？酒店订单要的是稳定供货，不是碰运气打回来一网。我没理他，先把岸边空地清出来。阿全，优质筐先下，小五死伤鱼和2级筐分开摆。老郑叔，看温度。 3个人立刻动起来，分级筐一筐一筐从船上抬下来，银鳗鱼身量规格整，碎冰压的均匀。这鱼色可以啊，旧船冰舱那么小，怎么压住的？你看它筐上还有标签，鱼要卖得出去才算本事。这批不散卖，不散卖，你还真以为酒店收你这点货？补充窗口，
按验收标准走。银昌1级筐21.6斤，阿全立刻记。小规格2级筐单独。小五贴标签，马交完整筐15.2斤，称重复合贴签转箱，一步一步把刚才那些嘲笑压了下去。林超生，酒店那边安排的补充验收货是你这边吗？是。冷链车停在旧船旁边，车门一开，冷气从里面涌出来，白雾一样扑到地面。林广斌脸色微变，你这边已经分好了。银帮和马交分筐，1级、2级分开。死伤鱼装车前再测一次。司机愣了一下，他以为旧船交来的货会乱。是哪运回来买？是按客户单缴啊，怪不得以前他说主船别乱装，这套东西看着麻烦，可客户喜欢这个吧？林广才立刻瞪过去，那人闭嘴了，我没听这些话，把温度计插进第一筐银昌中间，可以转。阿全和小五抬起控温箱，小心把优质筐转进去。于正站在旁边看着，才开核时间抢。林海亮却先坐着一条快艇靠了岸，显然是急着回来打探消息。哟，还真装车了，超生，你这点货装的跟大订单似的，演给谁看？我继续核对标签，酒店主供是我，你别拿补充货装门面。主供是谁？客户看结果。酒店那边催我们走，验收时间卡得紧，先装完。车门关上时，林海亮脸上的笑终于挂不住了。酒店后场验收区不大，冷链车到的时候，采购负责人已经等在门口。林超生，我先说清楚，你们船队内部谁供我不管，我要的是规格稳定、鲜度稳定、时间稳定。小船货、控温消法货。白雾散开，最上层碎冰下露出银昌的亮色。周经理伸手翻了2条，又看马交鱼身，鱼身完整，规格差不大，箱内温度合格。周经理又连续抽查了3筐，2级单独筐没有混进来，死伤鱼没有混装，称重单和标签能对上。旧船第一趟，我不报大数。这句话比拍胸口保证更让人安心。这一批补充货收。阿全差点没忍住笑出来，小五直接握紧拳头，老郑站在后面，眼眶有点发热。谢谢，别谢我，货合格我才收。明天还能不能按这个标准来一批？量多少？先做试供还是补充窗口？我要看你连续交付稳不稳。我看着验收表上的签字，可以，别为了接单乱报量，能交多少我报多少。这话比你们码头不少人实在。验收单盖章，像一块石头落了地。我拿起属于自己的那联单据，旧船第一趟不算赢完，但至少门打开了。消息传回码头时，林海亮正站在主船边。他的第2个酒店那边第3网收了林朝生的货，收了，还说明天让他再试供一批。试供而已，又不是长期订单。他那点旧船货凭什么施工？没人敢接。远处旧船已经重新停回偏展位，船身还是旧的，漆还是掉的，可码头上看他的眼神已经不太一样了。想学去问他。那人尴尬地笑了笑。我从酒店回来时，手里只有一张验收回单，没有炫耀，没有喊人来看，也没有去林广才面前说一句狠话。不歇会儿？歇不了。明天还有一批施工，那咱们还去东南冷水带？我翻开海图，看着父亲留下的红雀，又看了看今天记录下来的水中。明白，还是看海。把油加满，明天早点出。就在这时，主船那边传来冷海亮的声音：“他能去，我们也能去。明天那边东南水带，我要先到。”海亮，别急，今天你们旧点那边货已经不稳了，破船侧都能打回来，我大船还怕那片水？我没有说话，海风从马口吹进来，带着潮湿的腥气。我低头，父亲笔记上的旧还在，潮温可视，第2天的海恐怕不会比今天好走。阿全，分级筐提前摆好。小五碎冰分2层铺，别等起货再乱补。明白。你今天想带他们试流程？不带多，先带肯按规矩来的。超生，我这边筐摆好了，可我怕分不好。不急，优质鱼和破损鱼先分开。你今天只做太大的件事，别乱倒仓。行，我听你的。昨天码头上还笑咱们贴标签，这不是赢，是刚开始。他这是压价抢单。看见没有？这才叫主船，量才是硬道理。今天我这边低价让一成，谁要货谁先定。酒店那边要是嫌不够，我这船直接补满。快点推，第2网要下了。他没分，鱼身压在一起会不会闷？会。那咱们提醒吗？林海亮，第1网起货后先铺冰分筐。今天风冷，鱼出手温差大，混堆容易掉鲜。你管好你那点补充货吧，我主船1天的量够你跑3趟。你已经提醒过了。超生，这条尾巴擦破了，算2级。算2级，别混优质筐。这几条小的呢？单放，别凑数。你真打算带他们一起做？客户要的是稳定供货，只靠旧船量不够，可人多了规矩就难守，所以先带肯守的。主船，
回来了。海亮，你就说吧，大船还是大船，旧船那点补充货比不了。超生，看见没有？船队要吃饭靠的是量。今天谁还说东南水带只有你会找？快把货抬出来，低价单先发，酒店那边也送一批过去，让他们看看什么叫主攻实力。超生哥，他们要是真靠量压过去怎么办？客户验货不验热闹，愣着干什么？搬啊！海亮，这味儿不太对。刚出水的鱼哪有没味儿的？愣着干什么？搬！海亮，先分一下吧，这样送过去，客户那边不好看。客户要的是量，我已经低价让了1成，他们还挑什么？先装主供货，快点，别耽误验收。这批没有分级标签，一船货都在这儿，还贴什么标签？到了客户那边按重量收。昨天林朝成那边可是每筐都有单。超生哥，他们那样真能送？送得出去不等于收得下来。这批货要是被退，丢的就不是一船鱼，是船队信用。我们先把自己的货交稳。周经理，昨天补充货你们收了，今天主供量我给你补足，价格还让1成。规格不齐，温度偏高，刚从冷链车上卸下来，怎么可能高？车厢温度是一回事，鱼货入车前有没有遇冷是另一回事。这不是主供标准。周经理，量在这儿，价格也让了，你们后厨还能调成这样？我挑的不是面子，是后厨出品。昨天林朝生那点旧船货你们都收，今天我这大船满你反倒不要。昨天它的量小，但规格轻，温度合格，批次能对。你这批量大，可混装，温度高，规格散。有几筐鲜度已经不稳了，不能进主供。退回。这批试供货收。下一批我按实际能力报量，以后补充供货你这边优先报。海亮，不是偏谁，人家验的是货。他们就是故意骗林朝生，你也帮他说话。我帮的是规矩。你的货不对，你还硬发，够了。真退回来了，温度超了吧？我早上闻着就不对。昨天还笑旧船，今天主船退货。林朝生那边呢？朝生，朝生，大伯，酒店那边怎么说？第2梯试供收了。你满意了？我没有让你混装，也没有让你不遇冷。客户退的不是你这个人，是这批货。超生，我那几筐也收了。那分级筐真有这么大用？筐没那么神，有用的是不混、不压、不拖、不乱报。周经理，我不管这批退货和外线怎么分，但我需要稳定补充货。看见了。明天开始，你这边能不能做固定施工？我现在旧船量有限，能稳定交的部分我接，超出能力的我不报。我要的就是这句话。如果要扩大供货，我需要带2户愿意按流程来的船一起做，但标准不降。你能管得住？先小量试，能做就留，做不到就退出。可以，明天先按你的方案来。超生哥，固定施工，这是不是说明客户信咱们了？信任不是一句电话，是下一批还能不能稳。说得对。写什么？写清楚，谁想跟着做，先看明白。优质接货，先邀疏冰入筐，死伤鱼、破羽鱼、规格复查货分开，装车前重量、时间必须能对上。
海亮，这次不是输给旧船，是输给了咱们自己贪快。起货后10分钟内出分级，这也太细了吧？细是细，可我今天那几筐收了。超生，这表一贴，后面找你的人就多了。找我没用，得守表。要是不守呢？不守就不一起供。起货后10分钟内出分级，优质货先铺冰入筐。死伤鱼、破损鱼、规格差异货，这也太细了吧！咱以前打了渔网仓里一道，不也卖了这么多年？以前能卖，不代表以后能卖好价。昨天我就按这个分了几筐，周经理那边收了。超生，要是我们按你这个做，明天能不能跟你一起供？想跟着供可以，不是跟我关系好就能进，也不是谁船大谁先进，能按标准分筐，能按时预冷，能把批次、重量、时间记清楚，能接受客户抽验才一起做。要是有一筐没弄好呢？那一筐就不进标准货。要是整船都乱呢？整船退出。林涛生，你这2批货量不算大，但规格、温度、批次都稳定，后厨反馈比临时市场货好用。周经理，长期供货可以谈，但我先说明，青湾港现在能稳达标的船不多，初期只能小量稳定，不做续报，先签1个月才愿意试验个行。你负责标准统筹，老许那条船和你旧船先入，其他船达标后再加。周经理，我家船也能出海。先试3趟，3趟都能按标准交，再进名单。那主船呢？主船可以进，但要重新按标准做。船大不是问题，混装才是问题。同样3趟试工，达标就进，不达标就退。这个方案我接受。今天风向怎么样？潮位瓢看了吗？这几筐标签够不够？碎冰先铺几层？我还得听他安排。你还想不想把主船货送进标准单？主船舱大，更要分区。1级货别压在底层，破损鱼单独筐，起货先分，不要等回港再分。照他说的做。订单丢过1次，不能丢第2次。那就从今天这批开始。还带着？带着，还每天都不一样，人不能觉得自己稳赢。这话比满仓仓好听。青湾港标准鲜货临时冷点点，不是临时了。周经理说后面要固定用，别光看牌子，牌子挂上去容易，天天守住才难。这是不是说咱们以后不用一上岸就被人压价了？前提是标准稳定。订单不是我一个人的，谁进谁守标准，谁乱来谁出，按标准来。我也按。朝生哥，这下没人敢叫他破船了吧？旧船不丢人，不懂海还正装懂才丢人。超生，大伯，你爸要是看见，应该会高兴。今天主船2级货单独报，不混合标准单。可以。以前我总觉得你那套麻烦，麻烦不是坏事，乱才是。下一趟还去东南水带，先看海。海上靠本事，岸上靠标准，生意靠诚信。
先分筐，别混货。